果园里面去捡一点柑子回来吃。可以啊，老总就听说你们家的柑子很甜。甜的也算不上，现在自己玩啊，太下雨了。这边天气可以啊。嗯，那好，手算的是好的。对呀、啊。别下这里了，哎，往那条路走，下来没那么滑。有一点那个开起来，很热，还有像雨的。哎，到了，好看不好看？好看，你看这树都倒下来了。这个没洗脸呢，小梁这里没水才洗脸。哇塞，真的好多啊，好甜呐、啊！嗯，等那我按了力气了，去等高了。你那也没按吗？那两个嘛呢？他给我带了，那我给带路。就捡那种接多的一点先嘛，接少的不管了先。你过来这边来看，我带你看这一道。哪里？你看，哇，看这里，你看从这里自己都上去。哇，这都已经倒下了，这个。哇塞，这已经倒下了。ăn con con cùng này con này hàng yun nha chân con gần hàng cha mà xuân sâm là hàng này của xuân sâm này quê à ông này nó quê mà nó già tay này mà lại chị đã chú sửa tăng ra bàn cháu bàn sáng rồi. Ừ.其实这个品种全部是我自己嫁接的。你嫁接的好呀，不像我们家还黑的。哈哈，品种不一样。嫁接不管那个果子黑不黑的问题啊。农药那对的时候，可能吧，可能。那是黑皮果吧？不，我们家去年的好吃，但是今年的不知道什么情况。是那果皮黑的，是不是？对。那是黑皮果。不是，去年都没有黑呀、啊，就今年。它有一种，那是菌类的。不知道，我也不清楚。哎呦，那是季节来的。挺甜的，我们家现在卖一块钱都卖。太嗨的，卖一块钱，不嗨的还要卖几块钱了。对呀、啊，都没人要一块钱，别说。那你们家有多啊？多，够吃就行了嘛。够吃，那够吃。现在种果不是够吃的行了。一块钱一斤啊。是啊，去买人家的几块钱斤，自己一块钱的把它卖去啊。对呀、啊。那是不可能的。
四个了，两个。哎呀，到时候我把你们吃到破产。吃你尽管吃，背你尽管背，只要你背的多少拿多少。现在无限量了，无限量的把它处理了。好甜啊，我觉得真的。还可以。不是还可以，是很好吃啊。这种果汁就主要是发渣好嘛，它但它口感啊，口感好啊，就是口感好，水分又多，对对对对，能背满没有？那是看你们的，那是看你们的问题咯，背多少拿多少。估计我只能背这个。那一袋也有20来斤吧。我那天就背那么多回去，已经满头大汗了。嗯，又加上这个路不好走，这路确实不好走。嗯，那的累呢，多搬，很累，那个特别两两 L 啊。好，大桶车喝。嗯，开讲来都晕了讲啊。但那一坐定了，坐定嘛，我们一管人呐。嗯，多吃几个。连过这个村都没这个店了，又免得背回去。这也是啊，这已经满了不？多捡一点嘛。我难得来。我看一下能不能扛啊？嗯，扛不动了。主要是这几天下雨，根本都没上来拿个果子嘛。这段时间。我们回去也要吃一点。扛不动，这里有40斤嘞。扛不动。摔一跤，不得了了啊！哎呀呀，摔一跤亏大了。要慢慢的来，小心一点喽。太滑了！哎呦喂！小心点不？我就亏在这一点，没有穿水鞋来。哎呀！这路太滑了，全部是青苔呢。是啊。我好怕，我怕踩这个滑了一跤，就亏大了。你们橘子，你们没有没有，来广西什么都没有，给你拿回家。这么多。就两个。柑橘给你分，好吃，我感觉可以可以，还有的。不要隔了太久，隔久了你就来了没得东西吃了。哇，这么多，我都扛不动。没事了，等一下他开车。开车过来，等一下。哎呀，别扔了。